太棒了！有个吃货女友是种什么体验？姐，你知不知道这边哪有徐州特色？走，看看小姐姐推荐什么好吃的。那咱们几位啊2位，你们家有什么特色菜吗？地锅鸡、三宝鱼，还有地锅羊排，还有地锅排骨，还有把子肉。那你所有的那个招牌都给我来1份吧。几个人？就我们2位啊。你吃不完。再给我加5块把子肉。你真吃不完？能吃完上哪上哪。哎呦，你这小姑娘家6、7个人都够吃了。等会儿还有朋友来。那我给上啊。这是俺家的把子肉。来徐州怎能不来一顿把子肉呢？肥而不腻的把子肉，在嘴里一抿就化开，嚼着稀溜稀溜的，一整个行云流水，丝滑的来，双管齐下。把子肉用来做开胃菜，也是让他感到无比的满足，一口就是小半个的存在。吃又不吃蒜，下句你们管上，香的来。眨眼最后一块，馋的直接上嘴啃了起来，小嘴巴巴的，肥肥瘦瘦的，让他无法自拔，一丝之忧都不愿意放过。上第2个菜了。哎，把肉呢？吃了呀。我的个天哪！俺家地锅羊排。地锅羊排第一次吃，一口就直接给他惊艳到了，轻轻一咬就下来了，吃的那叫一个利利索索，进嘴就不带有油水。来个生菜贝，荤素搭配，圆嫩的口感给他吃的吃点头了，直接就脱骨了。小蒜配上，这一口有多香，我都不敢想象。浸满汤汁的锅贴配合着肉一起进嘴，嘴里满是汤汁带来的冲劲，锅贴吸饱了汤汁，简直绝了，每一口都相当的入味了，瞧给他吃的香迷糊了。再来吃口粉丝开开胃。你又吃完了，我个天哪！地锅鸡先前来2粒40味，眼前一亮，剩下的全部高碗里头，还得是扒拉着吃才香。生菜跟上，也就是一口的事，再来口鸡牙子，香绝了。地锅鸡浇头浇上，再撒一勺原汤，饭张力也是拉满了。这一口汤汁拌饭，给啥都不能换。锅贴也能成为很好的下饭神器。真是好吃到抽耳光都不放手，一碗饭也是经不起他的2下扒拉，就消失殆尽了。俺家的地锅排骨、这米粉肉、三宝鱼。米粉肉先来40味，一口下去，圆圆糯糯的，这就是徐州特色菜带来的冲击感，根本停不下来了。葱爆鱼尝尝鲜，优雅吃法，永不过时。给大家放，不会了，这小嘴啃，银形脱骨机也上线了，心狠别害怕。老粉一习惯，给它香。于此之前也没想到会被这么吃。排骨也是他们家的招牌菜，每一寸的肉都得稀冷干净。享受2字在此刻具象化了。姐，再给我来10份地锅羊排。我朋友马上来。你哪来的朋友？Later， 上菜大队了，一份份的羊排整齐上桌。这桌子上放不下了，你也吃一点，咱回来再上。每天晚上看你这么吃，我一直都不相信，现在信了，太牛了你。无蛋堡，老粉西粉来开胃了，看这一丝溜的，让眼大肚子小的我都有点夜要一次了。吃美了啊！沾上油碟的羊排更别有一番风味。半份，小蒜点缀下，这一口的香程度又提高一个档次了。皮牙子继续2连啃，一口双倍的快乐。你们就看他吃肉的这利索劲，一咬一撕，一根结束。生菜裹上，一口下去全是享受。今天的重磅来袭，天女撒葱花，自制羊排串串，这样子吃别提有多爽了。今天实现羊排自由了，这一大串消灭的时间也不过半分钟。再来个蒜，整个香。这给大哥看迷糊了，小甜水冲自口腔。姐继续上。求老板娘心里面。这是一个人吃的？是啊。现场的人是吃了一惊又一惊，直接开干。虽吃了那么多了，却依然阻止不了他进食的脚步。也只有味道好的美食才能留住他的心了。弟弟也来尝一小口，来点辣椒面，每种口味都得来上一遍。不能。今夜份生菜登场率也是极高了，左右开工那叫一个倍儿爽。笨咪了。本地人告诉下午他说的标准。
继续分析开胃。锅贴也是让他走不动道了，就这几口我就已经饱了。你们都几分饱了？天天烧的你吃不起，可以。可以。合作环节，姐，那个饺子是现包的吗？是现包的。那你再给我上一份饺子，再给我上一份韭菜盒子。可以。等菜时光，粉丝们的合照环节。串来袭，哇，怎么这么多人？一口能吃掉吗？能啊。看清楚别眨眼，瞬间点燃观众们的心。是不是太棒了？可以再吃一个吗？在我胃里涂地啊！你有就大师兄啊！家人们可不要轻易模仿的啊，还是这样正常吃比较享受美食啊。韭菜盒子，能不能关注你一下？可以啊，无饭饱。哎呦我的个天哪！哎呦我的天，我怎么那么荣幸？今天又收获一大批新粉啊！看看韭菜盒子里面的馅，一口接一口，根本停不下来了。吃饱了吗？饭饱。才半包。姐多少钱？俺不结账了。对，要付。俺我请你。一个钱还得付来。下一次再来。真要，快！这是1667，那就收100块钱吧。什么东西收100块钱？付了啊。